嘟啦古诗，风，作者李峤。解落三秋叶，能开二月花。过江千尺浪，入竹万竿斜。解落，吹落，散落。三秋，秋季，一说指农历九月。风这首诗采用夸张的手法，以三、二、千、万这几个数字组合来表现出风的强大，同时也表达着诗人对大自然的敬畏之情。诗中每一句都表达了风的作用，四句诗连续起来反映了世间的欢乐和悲伤，表达了世风和人风。风是善变的，有柔弱又有彪悍。风是多情的，姿态丰盈，万竹齐舞。短短的四句诗以动态形式描述了风的性格。秋天的风吹落了金黄的树叶，春天的风吹开了美丽的鲜花，吹过江面能掀千尺巨浪，吹进竹林能让无数杆子歪歪斜斜。